你不是有录指纹吗？干嘛不自己进来？凌霄，你是不要我和妹妹了吗？ 你好，是这家点的吗？对，没错，是这家呀。是你的吗？对，你给我吧，谢谢。哥，你在家呀？刚刚那个外卖敲了半天门，你都没开，我给你放这儿了啊。帮我拿过来。 怎么了雨水坠进了窗潮湿穿在心上肆意生长这流淌告诉我要怎么刻意的藏他不曾说悉力绳作回答